窗户打不开了怎么办啊？今天一个老客户家说窗户打不开了，他说自己把这个把手拆下来，然后听到什么东西掉下去了，然后现在窗户是不管你怎么转圈也是打不开的状态啊。其实像这种塑钢窗的话非常好解决啊，有两种方案。它上面有个荷叶，咱们可以把这个荷叶盖儿，这个已经没事，只能剪坏了，它粘死了。是打胶给粘死了。窗户这个荷叶了，咱们用个钳子夹住下面这个往下拽，不好拽啊，不好拽。咱们可以先用这个好，把这个销子给它拔下来。窗户就等于可以随便拿下来了，这就简单了啊！咱们看客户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啊？哎呀，没有我想象中那么简单啊 ！OK， 现在打开了之后呢，咱们赶紧把销子给它插上去，这边对好。这个销子怎么拔下来的？怎么给它插回去？我去。OK， 现在就窗户就打开了。打开，咱们看看什么原因。哎呀，都断了，大哥。现在窗户打开了，咱们就可以看到了。啊，这把手装上之后已经没有用了。这根锁条断了，我们现在把这个锁条开下来，给它换一个。彻底断了，这就是客户强行转把手转的，转成碎渣了。装把手的时候，扶好这个位置在中间，然后这个把手插过这个锁条就可以了。好像也拍视频了，没有。OK。把这个装好之后呢，还需要重新定位置。轻轻松松，下次把手转不动，千万不要强行转。如果把手转不动，咱们给它打一点润滑油，打在这个锁点上面，这个锁头。这样就死好了。因为有时候锁头啊，它生锈。生锈的时候，你这个开关就费劲，你使劲一下就咔嚓就碎了。本身这五金件也挺老的，得10多年了啊，可不嘛，打点油就死了。搞定。